是点文化区。那进来之后的话呢，你可以看到认证内容，有个认证科目。那认证科目有这么多啊，有没有？这个是跟室内设计有关的，这个是跟这个商品设计，然后其他还有 SolidWorks 底下还有什么 ORK 的一堆的哦。啊，另外的话呢，这边还有啊、哦，还有 R。OK， 如果说你想要拿到 R 的证照，这边也有了啊。那其实你可以把这个 R 的证照拿来当考试练习的范本。OK， 好、哦，那 Python 我们讲的是这个基础程式语言，另外有一个是程式语言，差别就是说基础程式语言是考五题，程式语言是考九题。OK， 好、哦，啊，其实都在里面啦。也就是说呢，哈、哦，基础程式语言只要一到五类而已。哦，那程式语言是一到九类，不过了哈，我是觉得啦，如果要大家可以的话，是直接考，因为你会发现哦，它的费用是一样的。那如果你考基础的感觉好像都不是很划算，因为考将来如果还要再进阶，那是要再花一次钱，你倒不如就直接攻顶就好了。OK 哈、哦，是比较划算，不过前提是哦，你要做比较多准备，因为要一到九类哦。OK， 而且越后面的题目越困难。也就是说，如果你没有把握的话了哈，那变成说，你的准备时程也要拉长了，因为要一到九类 ，OK， 本来一到五类就多了四类，而且后面四类的难度又比前面五类哦还要更困难，好啊。但是我是觉得啊，如果像现在疫情比较，大家不能乱跑对哈，你可以拿来练功，要九十题哈，啊以双数题为主，扣以后四十五题，好把它练熟。哎，其实我觉得也花不了多少时间吧。哦，你就把它规划一下吧，哦，一个月、两个月、三个月 ，OK， 也到我这也够了。然后这段时间至少你还要获得一点东西，因为疫情的关系你会乱跑，结果因为这样关系你拿到一个证照，哎，这样好，因祸得福嘛 ，OK， 哎，说不定像昨天我看新闻还蛮妙的，他说最近哈、哦、那个生育率突然哈、哦、会有个爆炸性的成长，为什么？因为大家不能出门，都在家里生小孩嘛。这感觉怪逻辑啊，是不是也是一个哎？所以哦，好，那这个地方的话，我跟各位讲一下，也就是说，如果有基础两个字哦 ，OK， 啊，其他的话呢，哈，这个是程式语言里面的话就考九类，然后100分钟，哦，啊，底下的话就是我刚刚讲的这些啦，啊，包含哪一些？其实六到九就是考这些比较稍微困难一点点东西。那除了这两张证照之外的话，其实 Python 还有一张比较进阶的，它叫做什么呢？有没有看到网页资料截取分析？里面的话呢，就是会结合所谓的网络爬虫，然后资料库跟什么呢？点进去看一下哈，里面的话，这张我是有去考过四大类，里面的话基本上就是考什么资料处理能力，网络爬虫，然后资料分析考这个 NumPy。跟 Pandas 这个就我刚刚讲的，这个它没有安装到我们这个模组里面，你必须要自己再从网络上安装到我们 Python 的那个还是要外部安装完再 import 哦。还有呢，视觉化的这个能力，也就是说你将来如果要输出那个报表，哎，可不可以视觉化的报表，就图形化的，看各种图，然后输出成图像的方式哈、哦。OK， 大概这啊，不过。这个考试哈、哦，跟我们现在讲的这个考试哈、哦，其实考的方法哈、哦，其实流程是大致相同，但是考的方式哦，特别重要，评分的方式不太一样哦。我们现在是程式没有所谓的标准答案，只要是你做出来的结果符合他要的，就是算对。但是哦，这个考试不一样哦，这个考试哦，并不是，就是他其实是已经给你部分答案的。也就是说哈，它这个考试有点像填空题，也就是说哈，它会有些地方程式是没有的，那你要把那个它要的程式要填上去哦，而且特别注意哦，填上去的要完完全全跟它要的是一模一样的哦，也就是说哈，这个考试哦，它不允许不一样哦，也就是说你不能说你用自己的方式写哦 ，OK， 特别注意啊，第一个啦，它已经有部分程式嘛，大概70-80%的程式码都给你了 ，OK， 那剩下部分的话就是要你把它填上去 ，OK 哈、哦，而且我发现哦，这个
虽然说感觉题目看起来好像应该比较困难，但实际上我考起来的心得哦，我觉得哦，反而比这个还简单。为什么？因为它大部分都填空题嘛。那填空题的意思就是以前我们经过考试历练嘛，填空题最简单，把它背起来就对了。背起来填填填填填，哪个地方填什么填填填，就填完了。我好像记得我没有填多久，很快就也出场了，而且也拿到100分啦。OK， 所以我考下来的感觉哦，这个好像反而比较简单呢。OK， 好，所以这个提供一个参考，如果有兴趣的同学或许可以参考一下。那其他的话，当然它还有其他各类的这种，还要考 Java，OK，、okay, 还要考 C Sharp， 考 VB 的 ，OK， 还要考 Enjoy 的，反正一堆啦。好啊，这些如果说你每一个，假如说你想要精进的话，哇，都是一个另外一个专业 ，OK， 好，所以这部分提供给各位参考一下。那接下来的话呢，我们回到哈、哦、这个、啊、还有那个其他考试有没有？如果说你要个别报名哈、哦。因为未来我不确定啊，如果我们班上大部分同学都要考的话，也许可以请这边承办人 帮忙，也许办一个考试，请他们来这边考或怎么样啊？啊，如果没有的话，个别考你可以线上报名，线上报名也非常简单啊，他有这边相关说明，你可以去找那个什么坊间他有办考场的一些，大部分都办到补习班吧，啊，你就报名缴费，然后呢？他会给你那个报名的，就是时间嘛，你时间到，他就到现场，哦，他会给你一台电脑，然后你就输入你身份证号进到里面，然后开始他一个测验题本，哦，然后你就开始考，考完一样嘛，时间就是50分钟，或者是如果你考全部的话就9类，就100分钟，那考到70分钟及格，哦，然后你就交卷，交卷的话呢，他不会现场颁发证书给你，他要大概两个礼拜之后。好，你要自己去那看哪个边考，你去那边再去领取这样子。啊，有些地方它会有那个帮你邮寄的服务啦，但不见得每个地方都有帮你邮寄。你可能考到了，哎，那你再去领取证书，大概这样流程。好，可以跟各位说一下。啊，其他细节部分呢，我想自己再看一下哈。好，那再来的话呢，哈，我们再来看一下刚刚这个第一类的哈，这个。这一题啊，第110题，正 N 边形的面积计算。哎，那其实啊，特别注意啊，这一题的重点啊，也是利用呢这个 mass 有没有？刚刚有 import mass， 那 mass 里面呢，它有提示说呢，会用到两个方法，一个方法叫 mass 点 pow， 一个叫 mass 点 ten。这两个东西啊 ，mass 点 pow 其实不用没有关系，因为它就是算几次方的嘛。啊，比如说，那我们就乘2就好，乘3，其实也可以不需要它啦。好，啊，我再待会，然后要取到小数点的第四位，那公式在这里，所以啊，其实我们就把公式套上去就可以了。那比如我大概演示一下，给各位看一下，比如说呢，它输入8指的是8边， 6指的是长度 6， 也就是有8个边，正8边形。它的边长为 6， 请问一下面积是多少？哎，面积就套用公式哦，得到的结果就是173，取到小数点的第四位的话，8234哦。OK， 那我这边已经有写好一个，我们来看一下，基本上哈、哦，把它 run 一下，输入一个 n 几边 ，OK， 啊、就 n 的话是8边，那边长的话就 s， 有边长为 6， 那面积告诉我一下。OK 哈，那就是 173.8234， 哎，没错。那怎么撰写啊？首先一样，第一个，因为我们要输入什么 ，n 几边 ，s 是边长 ，OK， 对，然后 mass。那请各位先稍微思考一下啊，套用一下。那待会我们再来看这一台画面，先还给各位哈。